炒韭菜，就靠音乐走卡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枝叶向上无缺的。来，这玫瑰啦，世界名曲吼。这是2023 9月16，阮伫这个台北市厅小剧场的现场吼，就是所有的代志就对玫瑰这个歌开始啦。因为呢，阮伫这个1991这个办道的专辑内底，林良佐就写这个玫瑰，要甲杨贵致敬。站就互听到，就有人开始陆续要办一寡杨贵花鼓吼，就找阮去做音乐会。才陆续写其他鹅妈妈出嫁、送包袱，才继续做，安尼就对了吼。因为大家拢称呼这个杨贵吼，做这个压不平的玫瑰，因为伊所写的册吼，压不平的玫瑰，互收入于各中的课本做教材嘛。所以人即马一讲到杨贵，就把这个压不平的玫瑰当做一个咧称呼杨贵的一个代名词啦吼。迄个时代的朱玉信是代代咧读研究所啦吼。佫真清纯吼，单杠琴的米拉拉老师吼嘛叫幼气吼，所以迄阵嘛真趣味啦吼，迄个也毋知影天偌悬地偌高吼，喙开了就甲唱啊吼，看起来推推啊吼，嘛真朴实真可爱啦。好来，这互大家看一下吼，2024吼，阮去这个西门町的这个大河岸办这个杨贵大战热河啦吼，迄个时吼，就朱玉信、陈顺杰、王信稳吼，做伙合作唱这个玫瑰吼。当然，玫瑰这个歌伫各种无同款的场所唱过真侪摆吼，无同款的版本，所以互大家看一个几个无同款的所在所唱出来玫瑰的感觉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伊根深定伫土地，毋惊风雨，毋惊雪，坚强徛在无怨嗟。伊是特殊的玫瑰花，点伫家己的土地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枝叶向上无缺的。毋惊日晒北风吹，坚心决定要开花。
伊是白袂变的玫瑰花，开伫黑暗的人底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虽然孤单无怨悔，天好好，是人风过，西窗外面满城花。伊是永远的玫瑰花，徛起大人的心肝底。这蕊玫瑰，这丛花，春天若到就不热，南风对头顶吹过，玫瑰逐丛拢开花，因是台湾种的玫瑰花，生伫倒数的关山甲边地，生伫咱福摩沙的四月，伫美丽岛上四过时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一蕊玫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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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永远的，永远的，永远的，永远的。一蕊玫瑰，一丛花，伊群深定伫土地，唔惊风雨，唔惊雪。坚强徛在无怨嗟，伊是大树的玫瑰花，含伫家己的土地。
一蕊玫瑰一丛花，枝叶向上无屈的，不惊日曝北风吹，坚心决意要开花。伊是咧卖美的玫瑰花，开伫黑暗的人仔底。一蕊玫瑰一丛花，春天若到着久月，南风对头顶做过，玫瑰逐丛拢开花，因是台湾情。玫瑰花生伫倒数的关山甲边地，生伫咱父母撒的四季，伫美丽岛上四过世。玫瑰一丛花。